在一条不起眼的老式小弄堂里，小提琴协奏曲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的作曲者之一、著名作曲家何占豪的家就藏在此处。一间狭小拥挤却五脏俱全的小小书房，是何老几十年来的专属创作天地。许多人因《梁祝》认识何占豪，在中国，这首小提琴作品妇孺皆知，被称作是不朽的民族音乐经典，更让这段在中国民间流传千古的爱情故事飞上了世界观众的心间。出身于浙江诸暨的何占豪，从小受粤剧艺术熏陶，与戏曲有着不解之缘。在我在年轻的时候，曾经到粤剧团工作过。我们不仅要学民乐，我们粤剧里面和我们用了一些西洋乐器。那么西洋乐器，我就当时就选择了小提琴。虽然我们那个时候还没到音乐学院，那个粤剧和小提琴也一戏一钟，那么在我的身上已经是体现出来了。考入上海音乐学院管弦系后，为了让爱听戏曲的农民群体也能喜欢上小提琴的音乐美，何占豪运用粤剧音调创作了一首三四分钟的弦乐四重奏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，这便是最早的《梁祝》。这个曲子原来不是我和陈刚合作的，是我们实验小组我和丁志诺同学两个合作的。因为我们自己拉乐器，小的乐器我们都会配，但是大的乐队我们从来没尝试过。那么陈刚也觉得是很有意义的，那么就跟我们俩就合作了。那么最后这个曲子出来了，因为大部分是我和陈刚同学写的嘛，所以我们的署名也是领导决定的。梁祝大获成功后，何占豪以外来形式民族化、民族音乐现代化为座右铭，谱写了反映革命烈士战斗一生的弦乐四重奏《烈士日记》、纪念历史的交响诗《龙华塔》，融入怒发冲冠、凭栏处等传统基因的古筝协奏曲《临安已恨》等一系列作品，都受到了众多乐迷的追捧。我们要反映我们民族的内容，再重要一点，要用民族的音乐语言，用民族音乐语言。所以呢，但是以后每一个作品我都充分的用民族传统的民间音乐、民歌或者戏曲中找外来形式民族化、民族音乐现代化，这一条路是振兴我们民族音乐，这条路是真正的为我们中华民族、为我们老百姓服务的一条路，是我们在音乐这个行业上面文化自信这条路。如今86岁的何老笔耕不辍，依然坚持着自己的一套创作美学。我的创作时间一般都只有晚上10点半以后到半夜2点半这个时间。我认为音乐的本质是美，好听。音乐的核心是情。我写这些人物，那就自己要体会他们的感情。所以我有的时候更加是，我说我白天在这个世界里面，晚上我要到另外一个世界去。在日前的上海大剧院舞台上，何占豪与王文娟等老艺术家共同接过了第7届上海文学艺术奖终身成就奖，而这也是上海文学艺术界的最高奖。很高兴，也很感谢，感谢主要感谢广大群众对我的信任吧。我们现在这个年龄是应该传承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